月初又到了看销量成绩的时候了，这两天主要是新势力的数据，咱们来看看大家的表现如何。先看广汽埃安，六月销量45013辆，势头不减，其中 IIS 和 IIY 依旧是主力车型，近期新车型浩博 GT 就要上市，市场反馈好的话，接下来就有可能成为帮助广汽埃安冲击50000月销量的推手。为什么要把广汽埃安放在第一位呢？因为接下来我们要说理想汽车。6月理想汽车交付量突破30000台，达到32575辆，增长速度惊人，而且这还是在只有3台在售车型的情况下。冰箱、彩电、大沙发这个标签对于理想汽车的目标用户来说针对性太强，产品定位做得好。理想汽车要到年底才会上市一款纯电 MPV， 接下来的半年时间理想汽车的销量是涨是跌就要看其他友商给不给力了。接下来是宁跑汽车，六月交付量持续回升，已经达到了13209辆，其中宁跑 C11 增程版成为了主力车型，自3月上市以来，凭借亲民的售价、良好的配置，征服了许多消费者，可以说是救宁跑汽车于危难之际的大工程。要知道今年1月份宁跑汽车的交付量已经低至1139辆，如今算是靠着增程混动和性价比喘过气来，所以啊，好的产品它都不是吹出来的。接着是哪吒汽车，六月交付12132辆，出现了同比环比双下降的情况。问题在于哪吒 GT 的销量并没有达到预期，六月仅交付1298辆，并没有帮助哪吒打开足够大的中高端市场。同时啊，入门级纯电代步车领域也越来越卷，哪吒汽车的主战场也是受到一定影响了。降价之后又上新车，蔚来汽车在六月终于再次破万，来到了10707辆，这就是他们非常需要的数据。一方面是给投资者信心，另一方面也是给自己信心。毕竟李斌如果不去找工作的话，下半年就得为自己立下的月销20000的目标而努力。上半年对于蔚来来说确实很关键，下半年市场内卷将会更加严重，拿不出好的数据，没有足够的盈利能力，未来依旧很危险。小鹏汽车六月交付量回升，达到了8620辆，而且最近小鹏 G6 也上市了，目前的市场反馈也比较不错，7月份好好搞一搞，销量破万应该是问题不大的。另外要提一点，小鹏的销量虽然排在理想和蔚来的后面，但是小鹏的市场口碑好像要比另外两家好不少，你们感受到了吗？最后极氪六月份破万，有10620辆，目前极氪 X 上市还没有交付多久，还需要让子弹再飞一会儿。同时极氪0011虽然没有降价，但是配置和权益给的非常猛，各种零元升级还是很吸引人的。按照这个趋势，极氪在7月份依旧有足够的成长空间。总之上半年新势力们有的在自我拉扯，有的在持续进步，而没有买车的朋友们也不要着急，下半年新能源汽车市场还会更卷，好戏还在后边。